皇后不必求情，这次必须要严惩。去，召安康伯皮小宝觐见。臣皮小宝参见陛下。你这不像是觐见的臣子，倒是像村里背着包袱走亲戚一样。皮小宝，你可知道朕为何召见你？回陛下，臣不知。你把朕赏赐给你的琉璃杯损坏了，朕还等你自辩呢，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这是臣听说过，这些人都是胡说八道造谣生事，所以臣就没搭理他们。造谣生事，这么说你没有打碎琉璃杯？臣确实打碎了琉璃杯，不过却不是陛下赏赐的琉璃杯。哼，你哪还有别的琉璃杯可摔，还想狡辩？臣惶恐，陛下赏赐的琉璃杯臣一直放在家里供着呢，每天早中晚都要拜一次，时刻感念陛下的隆恩，所以臣这次入宫特地带了东西孝敬陛下。孝敬？这是想要献殷勤吧？我倒要看看你这个包袱里是什么东西，呈上来吧。虽然皇帝和皇后坐拥四海，是天下最为尊贵的人，但也没见过这么多琉璃杯。那晶莹剔透的琉璃杯一瞬间冲击了他们的心神，他们万万没想到皮小宝竟然一下子拿出了这么多琉璃杯。尼玛呀，我说上次的怎么推三阻四的不想要，我以为是谦虚，这分明就是嫌弃嘛。这一定又是他师父留下的，他师父到底给他留下了多少好东西？至于这些琉璃杯，就当是这小子的聘礼吧。李二啊，李二，你贵为皇帝也这么没见过世面吗？惊呆了这么久，我等着你说话呢。看来御史对你的弹劾确实是无稽之谈，你有这么多琉璃杯，不至于去打碎被赏赐的那只。对对对，臣十分委屈。委屈？委屈个球，被这么多官员弹劾还就跟没事人一样，你有一点委屈惶恐的样子吗？皮小宝，你是在家里打碎了琉璃杯，怎么外面传得沸沸扬扬，还被这么多官员弹劾？哟，到底还是皇后会关心人啊，这丈母娘还真不错，希望长乐公主能得几分皇后的真传。是太原王家的王青云。太原王家？他提了1000贯上门，想要买烧刀子酒的秘方，臣拒绝了，他说了很多难听的话，于是臣一怒之下就把琉璃杯给摔了。 What？ 1000贯就想买下烧刀子酒的秘方，这和强取豪夺有什么不同？烧刀子酒在长安这么受欢迎，那就是一只下金蛋的金鸡呀，别说1000贯了，就是10万贯也不卖，毕竟这秘方将来也是女儿的。世家大族的常用手段而已，不值得稀奇。真不能忍的是，区区一个太原王家的子弟竟然调动了数十官员弹劾皮小宝。朝廷百官那都是朕的左右手，都应该为朕服务，听从朕的命令，然而却被五姓七望染指。看来五姓七望不止在民间各行各业拥有举足轻重的地位，在朝堂中也有极大的势力。是的，不过五姓七望影响根深蒂固，不能一刀切了，需要从长计议。我没记错的话，历史上李世民好像搞了个世族制来打击五姓七望，虽然不知道当时是谁想出了这个主意，不过现在这个主意是我皮小宝的了。陛下，臣有一个小小的谏言，不知当讲不当讲？讲。臣想请陛下下令编撰世族制。世族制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将天下的世族排一排顺序。对呀，由朝廷来编撰世族制，那天下世族的排名当然是我说了算，排名第一的是皇族，排名第二的是后族。毫无疑问，编纂世族制可以打压五姓七望。不错，你这个谏言很好，不过你虽有才名，但是年纪尚轻，资历尚浅，怕是没法胜任。陛下说的是，这等大事臣担当不起，开什么玩笑，这种事初出主意行，世族制的消息一旦放出来，那就是一个火药桶，到时候编纂世族制的人肯定两面为难，把五姓排高了皇帝不愿意，把五姓排低了五姓期望势力极大，可不是好惹的，想想就头疼。你这小子还真是每次都能给朕带来惊喜。皮小子可不只有诗才，还很有韬略呢，重要的是还十分孝顺，知道陛下喜欢琉璃，特地送来了这么多。
陈御史陈仓请陛下严惩安康国。陈御史裴向南恳请陛下严惩安康国。陈御史王大锤恳请陛下严惩安康国。皮小宝，今天老夫就看你们这些兔崽子怎么蹦跶就怎么摔。皮小宝并没有打碎朕赏赐的琉璃杯，你们的弹劾不实，此事就到此为止了。太原王家子弟王青云说的是他亲眼所见，这是陛下在包庇皮小宝啊。皮小宝的圣卷竟然这么深厚吗？陛下，皮小宝确实打碎了琉璃杯，有人亲眼所见。亲眼所见是谁告诉你们？那就是朕的琉璃杯，就不能是皮小宝他的琉璃杯吗？哼，不妨告诉你们，昨天皮小宝入宫送了朕一堆琉璃杯。什么？昨天皮小宝入宫送了陛下一堆琉璃杯？对了，御史封文奏事也要多关注民生，不要净扯些鸡毛蒜皮的事。朕决意重修士族制，以高士廉为编纂，为挺岑文本为辅，众位爱卿可有异议？